15号国庆晚会将在大巨蛋如期登场，而重点区抓漏 deadline 就是4号，北市府一早派员紧盯。体育局人员找来工程技师进场视察，但不止大巨蛋场内漏水状况令人担忧，周边硬体设备也被揪出有问题。这是大巨蛋7号入口地下3层楼，大小10个水桶布阵。仔细听，台风大雨过后换室内滴答下小雨。大巨蛋警卫工作之一，竟然得协助倒掉水桶积水，而不止 B3 10个水桶接水往上走，水桶摆的到处都是，甚至还长出钟乳石，墙壁渗水壁癌状况不断，地下停车场更被直击，多处布设老鼠药投放点。电扶梯启动，却传出机械摩擦诡异声响，让人捏把冷汗。接连通道的手扶梯竟然发出了鬼哭狼嚎的声音。蒋万市长虽然这个非常紧锣密鼓的在巡漏水，难道都没有好好的一并来对周遭的环境来做检讨吗？要求在这个学校以前，在影响大范围面积以及国庆晚会举办的区域，要求远修来迅速完成。漏水的部分，我们在这几天已经全力去做这个修补。国庆晚会就要登场，尽管蒋万李四川一再保证晚会顺利，而体育局也强调派员确认修缮进度，但如今大巨蛋场馆周边到处滴滴答答，吊旗状况真的得加紧改善。35黄正杰、采访台北采报道。